欢迎收看《至尊赢家》节目，我是固德投顾李建民分析师。今天在节目呢，要跟投资朋友玩一个小游戏啊，让大家猜一猜，舒缓啊紧张的情绪。大盘连续两天开高走低，请问投资朋友，你是不是对台股啊已经丧失了信心？昨天美股的话呢，只有道琼指数下跌，其他三大指数都是什么同步的上涨。其中的话呢，费城半导体的话呢，涨幅 1.1%， 然后呢 ，NVIDIA 的话呢，也是上涨 1.5%。那当然的话呢，明天的重头戏的话呢，是台积电啊，除息秀，除息四块，按照历史经验的话呢，都是秒填息啊。大家也可以嘛来猜一猜啊，台积电明天除息四块是不是会秒填息啊？我的看法是什么？相当的乐观啊。所以呢，我昨天解盘是不是告诉各位，如果台积电出现弃息的卖压的话啦，你要什么勇敢的做多？那当然呢，今天大盘呈现开高走低的格局啊，最后收黑的话呢，是因为台积电呢做一个灌压的动作。但是呢，你不要看到今天台积电呢收的不漂亮，就认为说、啊、台积电的话呢，明天的这个除息大秀的话呢，可能没戏唱啊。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好，不管如何，如果你是李老师的忠实观众啊，你从这个七月份呢，一直看到今天呢、啊，9月11号911的一个周年纪念日啊，当然的话呢，我们也为911啊这个失去宝贵生命的人的话呢，我们啊这个等于是纪念他们的这个啊非常惨烈的一日啊。那当然的话呢，现在呢，你去这个纽约的话呢，应该看不到双子星大楼，因为呢已经什么改建成中央公园了 ，Central Park。那李老师的话呢，我也很希望呢要去这个纽约、啊、走一趟啊，当然话呢很多重要的地标啊，不管是呢这个所谓的帝国大厦呢，自由女神，甚至啊华尔街的金牛啊，听说、啊、摸一摸有好运啊，那你摸这个可能呢这个某个部位的话呢，好像啊就是针对哪部分的话呢，就什么会有不错的一个运势啊啊，当然话呢我也希望投资边的话呢啊，人生在世啊，你赚了那么多钱，所谓何来？就是希望有好日子过、哦。那当然话呢，每个人呢都有个人的一个愿望啊。那当然，李老师的愿望的话呢，我在节目中已经强调很多次啊。我不是希望说呢要这个住豪宅啊，开名车啊，我只希望呢，在我有生之年呢、啊，我还有什么还走得动的时候呢，我能够环游世界。那现在李老师的话呢，我只剩这个非洲还没去过。大家说、啊、这个非洲的一个冒险的话呢，非常危险啊。那我说啊，你从你啊出门的那一刻起啊，就已经有风险。你说在家里没有风险吗？那风险无所不在，股票市场也是一样。如果你不能做好风险控管的话，风险什么非常的个可观哦。那所以呢，为什么呢？李老师呢，我在操作上的话呢，除了带进一定带出之外的话呢，我都颜色停损了。因为这个行情的话呢，如果不如预期的话呢，你的什么操作上的话呢，你就要什么比较保守一点。但是如果有大行情的话呢，你要什么？你要把握做多的良机哦。好，我们看一下今天大盘的走势的话呢，在早盘的话呢，当然不是最高点嘛，因为同样的戏法，难道会有这个操作两次吗？所以呢，它要让大盘的话呢，大概在接近11点附近的话呢，出现今天的高点呐、啊。那一样嘛，这个多方量呢明显不够啊，所以呢，到最后的话呢，一笔是往下做一个灌压。我们看台积电。啊、我们把它放大就很清楚的话呢，知道台积电哇，最后一笔的话呢，2721张，把它灌到几乎我收最低。这不代表说台积电呢所公布哦，在上个月的营收表现呢、啊、创历史次高呢，这个是不足以支撑它现在的股价，因为它对于第四季的展望是比较什么乐观的哦。啊，当然的话呢，今天晚上8:30的话呢，美国要公布8月的 CPI 啊，啊，当然的话呢，它是什么？美国 Fed、啊、到底会降息一码或是两码的话呢，很重要什么参考指标。那现在市场上预期的话呢，应该是什么？8月的 CPI 是年增率呢2.6%，会低于7月份的2.9%啊。换句话说的话呢，其实啊 ，Fed 的话呢，他们打通膨的话呢，就是什么？希望把这个这个设定的目标在2%。可是有那么简单吗？你看看油价的话呢，持续什么往下跌？甚至呢，这个美元的话呢，也是持续的走弱哦。那为什么呢？好像啊，要达到这个通膨呢2%呢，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因为很简单嘛，
啊，因为美国的一个经济的话呢，还是持续的成长啊。如果美国经济是衰退的话呢，很有可能的话呢，这个通膨的话呢，会明显的降低，这个反而不是好事情哦。那所以呢，我们在看任何的一个技术的一个指标，或者说啊，我们看这个所谓的经济指标的话呢，你要有自己的判断，不是人云亦云啊。就像呢，李老师之前告诉各位啊，我真的百思不得其解，我说Fed 降息两码怎么会是利空呢？预防性的降息跟衰退型的降息是两码子事哦。如果你现在不能够认同美国的话呢，经济还是持续的成长啊，你认为是衰退的话呢，那你干脆什么，你就不要投资股票了。到最后的话呢，你会发觉你会错失赚大钱的良机哦。好，那么今天大盘的话呢，收盘虽然是下跌的话呢，是呈现一个价跌量缩哦。那今天的成交量的话呢？2348亿，又创下今年1月30号以来的什么最低量。那我也告诉各位的话呢，如果呢你观察未来的2到3个交易的话呢，量都不会创新低的话呢，很有可能什么今天的这个波段的最低波段的低量的话呢，可能就是什么窒息量，也就是底部量。换句话说，投资朋友赚大钱的机会来临哦。老师你怎么那么乐观呢？反正呢，我有什么判断的准则吗？好，那么你看我们的这个领先市场呢，掌握每一个关键的转折点。你说今天可不可以做多？我相信今天敢做多的投资朋友的话呢不多哦。你跟着老师的话呢，也大部分是观望嘛。他们都要看到什么价量齐扬才知道应该做多。在股票市场的话呢，当然大家都希望什么价涨量增，然后呢持续的什么滚量往上攻。可是等到那个时候的话呢，你不会发觉呢，好像筹码呢比较乱。当大家都还不敢做多的时候呢，你勇敢做多的话呢，你才能够什么赚得啊所谓的超额利润。好，那我们今天的话呢，买进啊做连接器线的大厂呢，宏志，它是属于这个高速传输的部分，所以它有它的这个竞争的优势。而且呢，它也公布呢八月的营收表现的话呢，是创下近两年的一个新高，是表现可圈可点啊。所以呢，你现在要选择的不是那种啊炒过头的，然后呢，本益比过高的股票，而是说呢，可能在公布呢八月的营收，或者说预期啊九月营收，然后呢，在第四季的营收呢会持续成长的公司。老师，可是我怎么能够判断呢？所以为什么呢？你需要专业的带领，先知先觉人啊，才能成股市啊最大的赢家。那通常的话呢？你不知不觉的话呢，就会赔大钱了。好，我们今天买进宏志的话呢，就逆势大涨。那今天的话呢，你去买进宏志的话呢，你不是追在相对的高点哦。通常呢，相对的高点的话呢，都是什么伴随着、超级的一个大量。当然的话呢，我相信呢，在之前呢，这一根什么超级大量的话呢，反而是进货量，因为呢，它的高点呢是出现在什么之后嘛。那通常的话呢，价量不会同时到顶，对不对？先会有出现一个大量，然后呢会交代它的一个高价，所以呢量是价的先行指标。那么宏志的话呢，它是高速连接器线的一个供应商啊。今年的话呢，它有做一个转型哦。如果说它只是做连接器跟线的话呢，这样的这个公司的话呢，就不会被李老师相中。我说一家公司啊，它如果有什么有很大的一个成长爆发力，这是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它有什么新产品，尤其是导入 AI。大家说，老师，这个 Apple 概念个股啊，为什么在昨天呢纷纷中箭落马？很简单，因为 iPhone 16的话呢，它没有什么了无新意哦。他说什么加量不加价，其实你要去看啊，他在之前呢大肆宣导说导入这个 AI 的功能啊，结果呢发觉啊，好像呢要在10月的话呢才有英文的版本。那如果呢属于这个亚洲语言的话呢，会在什么明年呢、啊？那你不要说老师那个价格的话呢，好像跟 iPhone 15呢差不多，但是呢，它没有什么更新的一个功能的话呢，投资朋友你想想看，你要说大概平均2到3年呢会有什么换机的一个需求，你就想说、反正的话呢，这个景气也不好嘛，万物皆涨就是薪水不涨的年代，能省就省了、所以呢，可能什么往后再这个递延。那我相信呢，明年的话呢，如果 iPhone 17推出的话，一定热卖啊，你要把结论记起来啊。但是 iPhone 16呢，就李老师所观察的话呢，我觉得的话呢。没有很大的什么，没有很大的吸引力，而且呢，你看它华为的话呢，这个哇三折的什么三折的折叠机啊，让这个什么这个我们的这个天王啊刘德华代言啊，光这个线上的预约的话呢，就好几百万只啊，大概400万只啊，所以什么
已经 KO 掉 Apple 的什么 iPhone 16，所以为什么呢？你会发觉李老师在节目中的话呢，我也鲜少在推荐所谓的什么 Apple 概念个股。你要知道呢，今年的操作的话呢，你绝对不要看到什么，好像啊有这个一些呢重要的一个什么展览啊，或者说一些呢这个比如说有 iPhone 的这个16的一个推出啊，你就误陷入啊主力出货的一个模式啊。那待会的话呢，我会如果时间够的话呢，我会帮各位解析啊。从今年6月份以来的话啊，真的是啊，每一次啊，你都领先听到这样的消息呢，然后呢，等到什么消息面真的什么已经到了最沸腾的时候呢，你反而是什么不应该追高抢进。那通常的话呢，都要在前一个礼拜的话呢，就已经出现高点了。好，所以呢，它今年的话呢，积极切入 AI 伺服器跟 AIPC 的一个领域哦。虽然 AIPC 的话呢，看起来的话呢，还是什么还在这个积极研发当中啊，还没有什么真正发光发热，但是呢，股价会什么领先做一个反应。它已经在呢大陆的珠海的话呢，设立新的研发生产基地哦。你看，不管是 NVIDIA 或者说这个 AMD 的话呢，都在台湾的话呢，有这个研发中心啊。尤其是呢这个 AMD 的话呢，他说这个研发中心啊，要设立在台南呐 甚至高雄呢也为什么有这个第二个这个所谓的研发中心啊。所以我真的希望啊，那这个南部的一个建设啊，能够什么跟上北部的一个建设。尤其是我看台中的话呢，这个七期的从化区哦，哇，李老师的话呢，这个也有去参观一下，我就发觉哇，真的不像李老师之前啊所看到的台中哦。啊，那台南的话呢，要多加油，因为不管是呢所谓的轻轨啊，或者说呢一些重大的建设，李老师真的都还没看到啊。你说李老师为什么那么清楚？很简单嘛，因为呢我常常放假的时候呢，我就什么回台南啊，我就发觉奇怪，好像就像我昨天节目中讲的，在这个过行人过这个斑马线的时候呢，好像汽机车呢也什么也没有说很积极的像这个北部啊这么礼让所谓的一个行人哦。哦，所以呢，台南加油啊，台湾加油，我们、啊、中华民国加油啊，对不对？好，所以呢，你看它公布八月营收的话呢，8.82亿啊 ，YOY 成长15%，创下两年新高。所以哦，涨时重视，跌时重视的，今天大盘表现并不好，对不对？所以呢，这些有本质的、未来有很大的成长愿景的，甚至是本益比呢很低的公司的话呢，你就应该把握什么？它刚刚发动的点。啊，你看昨天的话呢是震荡洗盘嘛，今天的话呢又再度的转强。好，这一档建春第二，我讲过会复制建春的飙涨模式，因为李老师呢领先掌握第一手的资讯，甚至呢我在礼拜天的周日最前线呢，我花了非常多的时间呢，我是什么把它的基本面甚至说呢为什么看好理由，连什么最近这四个礼拜啊，所有这个主力库存呢，我都什么告诉各位呢，连续四周啊做一个什么增加。那甚至说法人的部分的话呢，也有什么积极的做买进，我也不方便透露呢。到底是外资积极买进呢，还是投信，还是呢天天啊在卖超台股的自营商？我觉得啊，我们金管会要请自营商喝咖啡啊。我真的觉得自营商呢，你跟外资不一样啊，你是拼命卖是什么道理？我就觉得呢，百思不得其解嘛。那大盘涨你也在卖，大盘跌也在卖，你到底要卖到什么时候？那外资的话呢，你也不用去干预，因为外资的话呢，它什么？他有在期指部分呢，有做一个避险啊，或者说呢，可能呢，你看他现货做一个卖超，对不对？搞不好呢，他在期货呢是回补空单哦。那自营商我就不晓得他为什么要天天卖，卖不停呢？还有我们投信的话呢，什么积极的这个做多，但有可能是所谓的什么 ETF 的一个被动性的买盘。好，我讲过又将震撼全市场。你从七月份一直看到今天，两个月不到的时间，请问各位？你获得了什么？老师，我获得了、能够赚到飙股的机会啊！你看看之前的乔布，对不对？我当时的话呢，因为大盘的话呢崩跌4700点了，所以呢，我们的操作绩效的话呢，比较没有像呢后面的什么这个密旺时跟建春呢有这么亮丽的成绩。我说过，如果行情配合啊，我能够让我会员赚五成、赚一倍啊，我不会5%、10%啊就轻易的卖出。但是如果当行情不好的时候呢，有可能我有可能做隔日冲哦，或者两三天的话呢，我就获利卖出哦。所以你也不要问李老师有的股票呢，你怎么都没有介绍了？很有可能我们已经逢高全数出清了。所以啊，你如果是看我们节目来操作的话呢，你要去想一档股票，如果我们在起涨点买进的话呢，请问各位你什么时候要卖？你每天猜李老师操作，你不觉得太辛苦了吗？
好，所以啊，我说过呢，它这个既然呢主力的库存持续的增加，而且呢它有非常爆炸性的利多题材的话呢，请问各位，你为什么要等到我揭晓，然后呢又再次的感叹呢，又错过什么建村第二的标股？我昨天已经公布呢，有遮住啊，我应该遮住的部分的一个扣讯嘛，对不对？好，那我说过你赶快什么，赶快啊预约你人生的财富嘛，啊，因为呢前度有缘人是标股不得人，我永远时间等各位啊。可是标股它是迫不及待啊，哎，好，你看看今天九月十一号大盘是开高走低，几乎收最低，连大家最瞩目的台积电都收黑。你看一下我们今天的call讯哦。好，九月十一号，今天礼拜三，恭贺这一档建村跌的话呢，再度大涨，又创 N 年新高。目标价上看多少不变哦，表示呢我之前已经预测它的目标价了哦。哦，我昨天有预测目标价，对不对？今天的话呢，看法不变。那就好像 Apple 的什么 iPhone 十六呢？这个加量不加价，对不对？持股人人抱牢，一张都不用卖。很奇怪，李老师的全国会员很希望听到李老师在讲说一张都不用给我卖。那有时候呢，我更什么更二把一点，说一张都不准卖啊。这个表示什么？我积极的看好，对不对？我真的希望我的会员呢赚好赚满，对不对？好，那当然的话呢，这一档股票呢是属于我帮高等级会员量身定做的。那所以呢，我要给各位啊这个来做一个猜一猜的活动啊。建村第二股价猜一猜可以复选哦，它不是单选题哦。第一个，这一档建村第二选项，如果你认为是100元以上的话呢，你可以加李老师的 LINE 的留言一；如果你认为是200块以上的话呢，你可以什么？你可以留言二。当然你也可以复选说，哦，我都不想猜啊，我想买到赚到，你就选三。你也可能什么一三或者二三啊，留给各位什么去猜猜看。那当然的话呢，如果你能够猜对的话呢，你加入我的行列，只限今天哦。你如果猜对啊，它的什么股价啊，当然的话呢，不是100以上就是200以上嘛。你能够猜对的话呢，我再加送一个月的会期。李老师很够意思吧，对，因为呢下个礼拜二呢就是一年一度的中秋佳节，我希望各位在过节之前啊就有什么能够轻松的赚到大钱。那所以呢今天的话呢，股价猜一猜可以复选哦。哦，那当然的话呢，如果说呢你的选项是三的话呢，你就直接拨通我们的标股热线就可以了嘛，对不对？0800-55808。好，纸上谈兵的话呢是白忙一场哦。所以呢你在我节目中所看到呢我们真实的操作，你到底有没有买到赚到呢？而李老师是不是说到做到呢？我难道是介绍涨停板，然后呢哦讲说这个我曾经讲过，我曾经什么有介绍过，我曾经推荐过，那会员到底有没有买到赚到呢？你如果不是这个老师的会员的话呢，你怎么晓得？所以为什么我要用 call 讯呢来验证我们真实的操作？因为呢只有什么只有 call 讯啊才能够什么才能够证明说李老师是什么真实的操作。所以呢我说有 call 讯才有真相啊。好，真实操作才能够战胜股市哦。哦，我真的这个希望投资朋友的话呢，你要相信专业。就像李老师的话呢，我就在这个新闻媒体里面呢看到 有一篇报道啊，哦，他就说很奇怪，有一家这个医院啊，啊一般的话呢都是九点开始看诊，对不对？哎，在九点之前就有很多的病患啊排队啊，大排长龙哦。后来有的话呢觉得说这个天气太热受不了，然后放什么放一些这个随身的物品啊，放钥匙啊，放什么这个这个饮料啊，或者说水壶啊。后来呢院方的话呢也出来劝导说不能用这种什么个人物品，你要嘛就什么你要本人呢在那什么在大太阳的曝晒之下呢要做一个排队。他们这个无疑是什么希望能够什么得到名医的什么能够看诊的机会啊。所以你看看这些病患的话呢，他们也可以选择什么其他的这个医生呢，啊，为什么要选择名医？因为名医的话呢，他只要什么稍微啊诊断一下，大概就什么知道你的症状是什么，然后呢对症下药。我头部分析师也是一样啊，你要相信那种非常顶尖的，然后呢能够在短时间之内能够迅速判断啊，你这档股票到底可什么续报或者说要卖出。欸，真的不骗各位，我通常呢帮投资朋友呢做这个持股诊断，通常不用三分钟，一档股票不用三分钟。
你需要看来看去，然后呢想来想去，然后呢看他什么消息面，然后呢去看他什么一些有的没的讯息吗？不用。哦，这就是经验的传承，经验的累积。你看病，你希望有什么神医啊，甚至名医的医治。那投资股票，你为什么不相信最顶尖、最 top 的？而且有时候呢，李老师在盘前呢，我就直接call讯出去哦。你难以想象啊，我们整个固德集团的话呢，应该很少老师啊能够做到。我也知道呢，有这个其他老师呢，也是有盘前呢，就直接什么会这个发这个买进卖出的call讯啊，那是少数。为什么我这么有把握？那就是什么？就是因为呢，李老师呢，我有这个天分。那不是说李老师自己要吹这个吹嘘啊，因为我知道，当全市场很乐观的时候，就好像什么昨天，你看昨天的话呢，为什么在盘前呢，就有带我的会员呢，先把什么卖单挂好，因为我知道呢，一定什么开高走低，只是没想到呢，哇，到最后的话呢，这个好像呢，这个跌幅的话呢，是超乎这个老师的预期啊。那当然的话呢，在这个今天的话呢也是一样嘛。当然今天的话呢，你应该是倾向于做多。我昨天呢在节目中已经告诉各位了，所以你要看看这个老师到底专不专业，你就要看他能不能事先的预告嘛。不要什么看涨说涨，看跌说跌，然后呢涨的时候呢叫你积极的做多，跌的时候呢叫你要保守。那这样的分析的话呢，对你一点用都没有。那重点是他到底有没有本事带你赚钱？如果他真的那么神准，为什么不敢秀call讯？所以很简单的道理啊，有时候灯不点不亮，话不说不明，就好像你看变魔术，你认为魔术会是真的吗？我可以告诉各位，魔术全部都是假的，都是骗人的啦。啊，所谓的什么障眼法嘛，对。所以呢，有时候呢，你要看破这个老师的什么他的步数的话呢，你就多看两到三天，我相信啊，你那个什么能够看出破绽。我相信你是李老师的忠实的观众的话呢，你应该很清楚李老师呢是不是有真本事嘛？因为我都是事前预告、事后验证啊。好，赶快加李老师的 LINE 的留言证5899，就能够掌握标股的资讯。你要验证李老师是不是能够事前的预告，很简单，你加入李老师的 LINE 的之后的话呢，你看我们的记事本，因为记事本的话是每天每天不断的累积啊，你都可以验证呢李老师呢是不是呢领先全市场，帮各位掌握。就好像上个礼拜三，我是不是告诉各位亚太跟宜利电有吧？你今天再去追亚太，那不是李老师害各位，对不对？因为已经一个礼拜了啊，你今天再去追宜利电，或许呢还能够赚得到钱。但是呢，我真的希望各位股票市场啊，你要真正能够赚大钱，是买在刚刚发动，买在相对低档，不是什么追在所谓的猪头山啊，啊，或者砍在阿呆股也不对。那当然的话呢，今天这个我们的一个建春第二猜一猜股价的游戏的话呢，你可以加李老师的 LINE 的话呢，然后呢你去留下，那到底呢你选择是1100块以上，2200块以上，3我要买到赚到的话呢，你也可以什么做一个复选。那当然的话呢，如果你真的有心要加入李老师行列的话呢，我真的希望各位的话呢，你要把握当下，因为机会是留给准备好以及有什么行动力的人。你的企图心是100%，老师我真的不想再赔钱了，我真的不想再当韭菜被主力大户收割。不是说你这样喊就有用哦，啊，你要拿出行动力。如果你的企图心只有60分，你的什么行动力是90分的话呢，我相信啊，到最后你一定成为股市的什么至尊赢家。因为什么？你相信专业啊。你自己赚不到钱的话呢，你去想问题出在哪边，很简单嘛，因为你都听下去做股票，因为呢你看到很多老师在介绍股票，你就什么你就认为是什么非常好的股票。但是呢，通常呢你看到很多的投顾老师的解盘节目的话呢，都是介绍涨停板 and 创新高的股票，对你有帮助吗？而如果你跟着这样的老师呢，带你追到相对高点，而且没有停损概念的话呢，你要如何抉择？好，下个礼拜二就是一年一度的中秋佳节，李老师呢在这边预祝李老师亲爱的会员还有呢所有的投资朋友的话呢，中秋佳节愉快啊！每逢佳节是倍思亲啊，对不对？我真的希望各位，如果你想要在中秋节之前呢就赚到大红包，让你的家人过好日子，然后呢你能够实现人生的梦想的话呢，就从今天开始。好，欢庆中秋超值方案，我会帮你呢精选标股，不要持股一头阿苦。因为股票你买来买去啊，买一大堆的话呢，如果大盘啊不如预期的话呢，你要怎么办？我帮你呢这个精选2到3档呢非常值得的股票呢，迅速达标，不管是短线或者波段。
你可以拨通标股热线0800-55808。好，大盘我直接告诉各位结论了，补量即会再攻。明天一旦补量的话呢，它就会什么？它就会呢，这个有效的呢，来这个突破五日线，甚至呢往十日线、半年线做一个迈进。今天呢又创新低量，我是不是告诉各位，表示多空达到均衡？想要杀低的人的话呢，想着啊算了啊，想要追高的话呢，也再等一等。那等来等去的话呢，等到呢出现什么？出现一个大量的红黑棒往上攻的时候呢，你已经什么错过绝佳进场时机哦。你看，我们是在底部买进，高档的卖股票啊，高出低进呢，来回的什么区间操作。那至于呢，如何正确选股呢？那才是王道。你看看乔福，我们早在7月30日呢，当天除息1.1元啊，我们勇敢的买进，大盘崩跌了多少？4700点，我们照样轻松获利68%。那我说呢，你错过了乔福，有乔福第二，对不对？欢喜夺金牌啊！哇，蜜望时啊！哦，结果呢，我们轻松获利呢128%，因为大盘呢从什么8月6日的低点的话呢，反弹了2000多点嘛，对不对？哎，大盘崩跌4700点，赚的比较少，然后呢涨了2000点，赚的比较多，这不是比较合理吗？重点是呢，李老师什么让我的会员买到赚到哦？蜜望时的话呢，我们至少有什么4次的买进，我只算2次的买进哦，我只算这2次哦。我们就获利128%，不是倍数获利吗？然后呢，你看看建春一档接一档，是不是获利无法挡？我们呢高等级会的话呢，一共买4次；一般等级会呢，普通会的话呢，我们只有买1次，但是呢，也是什么轻松的，轻松大赚90%，是不是呢？又是 perfect 完美的操作。你看我们出清的话呢，还有高点给各位跑，你不跑的话呢，哇，昨天重挫，今天什么继续往下跌，你要怎么办？难道李老师不是神操作吗？你看看哪个老师能够起涨点买进，卖在什么次高点？你能够拿出那个老师的口讯的话呢？李老师什么也帮他按赞啊。至于要不要分享的话呢？大家来什么超级比一比嘛，对不对？我也不需要跟别人比了，因为你已经看到第一名的投顾分析师啊，操作绩效第一名的投顾分析师用口讯来震撼全市场，而你却要什么选择第二名、第三名，甚至呢夸大不实。那或者说呢，所谓的诈骗集团的话呢，你不觉得很奇怪吗？不合常理嘛，对不对？已经准到什么没朋友的分析师在你面前了，你还要考虑东考虑西。哎，我们是一档接一档啊，投资朋友，乔福之后的话呢，蜜望时，蜜望时第二，建春，建春第二的话呢，我说又将震撼全场，老师干不腻啊？昨天9月10日的话呢，你看看，光合这档股票呢，持续上涨，又创几年新高。我已经告诉我亲爱的高等级会员的话呢，是建春第二的主流标股，目标价也直接告诉我亲爱的会员哦。你看哪个老师能够做到这一点？今天你看看再度大涨，又创 N 年新高，目标价上看不变哦。我讲过我所秀的口讯，如果任何造假，我愿意负法律责任。尊荣会员、清代会员、特别会员，通通都有，因为它的股价是一般等级会员没办法接受的，因为我已经讲过啊。你要猜它是100块以上呢，还是200块以上？它不是300块以上，只有这两个选项。好，今天推出欢庆中秋超值方案，我会帮你精选标股，迅速达标，请你赶快。如果你不想错过建春第二的什么主流标股的话呢，请你赶快拨通标股热线0800-55808，就是大家上班顺利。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